玄孙的儿子称呼什么？玄孙的下一代称呼为来孙，自己下九代的宗族成员称呼为父之子为子，子之子为孙，孙之子为曾孙，曾孙之子为玄孙，玄孙之子为来孙，来孙之子为坤孙，坤孙之子为仍孙，仍孙之子为云孙，云孙之子为耳孙。家庭称谓是一个家庭亲戚之间历史形成了传统的亲族传承关系，互相之间根据辈分沿袭而固定成各种称谓。口头的称谓与书面的称谓有相同之处，也有不同之处，而且对外人和互相之间的当面称谓也不尽相同。